今天给朋友们分享一个野钓草鱼的好地方啊！刚过来就看到我朋友上了一个草鱼啊，我这个朋友已经在这边钓了好几次草鱼了，每一次都能钓个好几条。这是他前天3个小时的渔获啊，给你们说，你们可能不相信，因为我也不相信。但是第二天我又来看他钓，一会儿人家上了5条，确实很牛啊。这个草鱼平常我也没钓过，所以我对这些也不懂。不过看我朋友钓的是真过瘾啊，一会儿一条，一会儿一条。这才过了几分钟，他又上了1条啊，直接就连干。这边草鱼的密度真的是高，但是个体不是特别大，大部分都是2、3斤的比较多，偶尔能上一个7、8斤的。再来看一下这边的小环境啊，是不是非常的哇塞？这个档子的一圈都可以钓，钓位特别的多，里面还有鲢鳙，鲢鳙的密度也特别的大，但是都是小一点的，都是那种半斤左右的。对面也是有几个钓友啊，在那边钓鱼呢。那后面就是停车场，直接车子停旁边，下车就可以钓。还有这里的水深啊，边上的水深有2、3米的，也有3、4米的、4、5米的都有。不过像这个浮桥边上的水深就比较深了，大概有10来米深。里面听其他钓友说的也有个体大的鲢鳙，但是大鲢鳙一般都会在深水，而且密度比较低，不太容易碰到。里面1、2斤的翘嘴也是比较多的。喜欢钓草鱼和翘嘴的朋友，我还是推荐你可以过来试试的。我朋友钓草鱼是在这边钓的，那边一个钓友也下户了。我在这边钓了大半天也没钓到，我们几个人的钓法都一样，就我没钓到。我怀疑应该是我杆子短了，他们用的都是长杆，我朋友用的11米的，那个钓友用的是10米的，就我自己用的是8米1的。如果你们到这边钓草鱼，我还是建议你们用长一点的杆子，最好是10米以上的，因为这边边上过路的人比较多，这是一个公园里面，这个野生的大草鱼对这个声音比较敏感，再加上他们用的都是长杆，你用短杆的话可能会跟我一样钓不到鱼，只能看别人钓。还有这边停车啊，我是直接停在他们酒店里面啊，偷偷的告诉你们，他这个酒店里面停车不收费的，车子就停在这小门旁边，从这小门出来就是钓位啊，位置就在这里啊，直接搜大渠荡生态公园，我们钓草鱼是在这个温德姆酒店后面。